对越反击战后，越南遭到什么样的损失，近乎令经济倒退十年不止。中国历史上对外主动出击的战争次数并不多，比较大型的就那么几次，其中在越南反击战中取得的胜利非常明显。在1979年2月17日，在我国对越南军队发出多次警告，在警告无效的情况下，我国派出了30个陆军师，一共20万人，对越南发动了大范围进攻，结果我国用了不到30天的时间就攻占了北部的数十座城市，并宣布在3月5号进行撤军。这次出兵就是对越南进行惩罚性作战。中国撤兵以后，越南不甘心双方又在老山地区交火，而这场战争更是打了将近十年。后来因为苏联解体，越南失去了最大的靠山，以越南的实力根本无法和中国对抗，结果打了十几年对抗以后，越南决定重新恢复和中国的关系。因为中国的此次行动目的就是为了对越南军队进行惩罚，所以中国军队只使用了甚少的一部分精力，就对越南国力造成了长久的破坏和消耗。而且解放军在撤兵以后收回了在越战时对越南援助的武器装备，其中解放军还对越南北部的军事设施、公路设施、铁路、矿山等的进行了摧毁。根据越南1993年发布的损失报告显示，此次战争越南伤亡10万人以上，坦克损失数十辆，其中4座城、320个乡镇遭到了严重摧毁，甚至还有大量的基础设施遭到摧毁。此次战争让越南失去了10年的发展时间，而解放军对惩罚目的也得到了完成。可以说那个时候的中国是相当勇猛，无论哪个国家欺负我们，我们都敢和他们拼一拼。但是现在国际局势发展混乱，各国之间的利益比较复杂，可能一场战争会引发全球大战。但是有些人认为中国已经几十年没有打仗了，军队实力早已经大不如从前，大家是如何看待的呢？